金华远达外转子风机叶片自动焊机，专业外转子风机焊接深耕7年，国内90%外转子风机厂家的一致选择。更合理的工装家具，焊接成品高于行业龙头企业。一人操作多台，多把焊枪同时操作，速度远超机器人焊接。机器傻瓜式操作，普通工人半天内掌握操作。再也不怕焊工，因为老婆不让干电焊闹情绪，耽误生产。